次我带灯妈回家，我俩决定谁都不能说话，喊咯噔，看咯噔会粘着谁。真是没想到，一只猫都没了。戴着帽子，一时没认出来，吓得不敢动。我欢心大海，是我们感情仿佛在看海。哦呦喂！还是有上天安排。爸爸，我们俩手一起伸，看人跳水。爸爸，这个眼神是那么熟悉又陌生。爸，哎呦！是我们本来就是那一派，还是舍不得太快。